狗哥，七夕想要什么礼物？喜欢小猫吗？喵。喜欢小猪吗？猫。哎，到底喜欢什么呀？那你喜欢小……我只喜欢你。你说什么？我喜欢你。和你说个事儿，我闺蜜喵喵每次和男朋友吵架都来找我哭诉一整晚。上次我劝她干脆分手算了，谁知道他俩第二天又和好了，还埋怨我拆散他们。今天他们俩又吵架了，现在喵喵满世界找我，千万别让她知道我在这里。你就是多管闲事，少在这里说风凉话。狗哥，你看见火火了吗？没看到。给我，对啊，专门用来放你的 AJ。 狗哥，我们玩捉迷藏。你火火火火火火，我在这里。答应我，以后不许躲到我的视线以外。我简直是天才，我就知道狗哥会喜欢。狗哥，我又做了你喜欢的便当，快吃吧。好吃。狗哥。好吃。狗哥。好吃。那个，今天没有便当吗？今天做便当的时候尝了一口，好难吃哦。所以狗哥你不必勉强啊，明明是鳗鱼便当，怎么就成酸辣味的了？你还装出一副很美味的样子。笨蛋，我并不在意它的味道，因为你在我身边的时候空气都是甜的。不火，送你一个100克拉的钻戒，这是我专门为你设计的，喜欢吗？我有男朋友了，这个我不能收。我们认识这么多年，送你个小礼物都拒绝，未免太绝情了吧？弟弟，火火都拒绝了，你还道德绑架，不好吧？狗哥，你听我解释。你是哪位？我是他男朋友，以后离火火远一点。你好，我和火火是青梅竹马，谁规定你的女朋友我就不能追求了？我管你是什么，我不允许任何人接近火火。想打我，除了拳头你还会什么？你了解火火吗？你根本不懂火火。我们公平竞争，你敢吗？有什么不敢？走着瞧。哥哥，送你哨子，如果你想我了，你就吹响它，我会立刻出现的。哎，太幼稚了。幼稚！我踩！赶紧走开，不要再踩了。怎么了？不就开个玩笑吗？疼。事情你不用管了，你快回去吧。看我回家怎么收拾你。对了，我们有个快递还没取，快递小哥正等着呢。我必须要在伯母面前好好表现，留下好的印象。阿姨，我帮您吧，您是小东西还是大件货？敢骂我？你又变帅了，妈妈疼。当然喽，不帅怎么配得上你呢？你谁啊？离火火远一点。啊，狗哥，你听我解释。哼，你是谁？这么凶我，想怎样？以后离他远一点。他是我弟。姐，这个人是谁啊？为什么要我离你远一点？叫姐夫。哼，我才不叫。那个，我还有事，你们聊。哼，姐，给你个惊喜，看看是谁从国外回来了。好久不见。狗哥，你看，哇，狗哥，这里有只小鸭子，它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是不是找不到妈妈了？一定是。
是丢三落四的家长，不会当父母。现在的父母太不负责任了，幸好遇到我这样的好心人。不如我们收养他吧，养大了我们还可以。狗哥，送你礼物，猜猜礼物是在左手还是在右手？左手。是拳头。再猜一次。那右手。还是拳头。我也送你礼物，猜猜左手还是右手？狗哥，我和你开玩笑呢。快猜。右手。我错了，我错了。狗哥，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落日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像极了我喜欢你的心。啊？就算今天会一点一点沉下去，明天你还是会照样升起。狗哥，你看我这衣服美不美？穿这么少，丑。你再穿一点，我这个叫性感。你不冷吗？不冷。我说你冷，你就冷。现在呢？美不美？嗯。哥哥，你看哪个包最好看？都一样。怎么都一样了？你要挑一个和你气质最大的包啊。你的包和我有什么关系？难道去逛街你不帮我背包吗？哼，你做梦。狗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好像发烧了。哎，你赶紧下车，被同事看到我俩在一起就不好了。哪有那么巧？嗨，火火，好巧啊！很好。这个方案能够引起顾客的共鸣。我的讲解完毕。继续努力。完了完了，他们肯定知道了。那个我。哎，你准备准备吧，上一个被狗狗夸奖说努力的员工第二天就被辞退了。火火，这周末需要加班赶个项目。嗯，好，那我明天过来。取消他周末的加班，他那天要陪我吃饭。吃饭？火火为什么要陪狗哥吃饭？因为他是我。如果和你公开恋情，别人闲言碎语就不好了。如果是谁？哥，快看，我缴获了狗哥送给火火的妇女节礼物音箱。这也太直男了，和你的爱心早餐完全不是一个量级的。狗哥，收到我送你的礼物了吗？你把开关打开，听听我的声音，有没有感觉到我就在你身边？以后每天早上我都会用这个音箱向你道早安。你是不是被我的爱意感动了？如果你接受了我的爱意，就亲我一下。糖糖和可可聊什么呢？什么亲不亲的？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快亲啊！你们在做什么？狗哥，我肚子疼，你能不能帮我去买个东西？买什么？就是女生每个月都要用的。啊？你让我去给你买喂？嗯，快去快去！做梦吧你！我不可能。我了，我新买的衣服大了一号，想换，客服竟然说我以后会胖的，不用换。说的倒也没错，只要控制自己不吃甜点，我才不会胖。啊，下雨了，没带伞怎么办？怎么回家啊？哈哈，狗哥，我就知道你会出现，碰巧路过。不用打伞了，我最喜欢下雨天，我们一起淋雨吧。你是故意的吧？才不是，就是这么重。你再快一点，狗哥狗哥，哎呀，啊，好疼，我摔伤了，狗哥你看。喂，我都受伤了，你为什么不关心我一下？医疗队启动一级救援，速到我定位这里。有没有事？狗哥，幸好我们来得及时，不然这伤口就愈合了。狗哥，我们比赛跑步吧，如果我抓到你，你就和我在一起。不比。他明白，他明白，我给不起。
里走去。已经忘了，答应我一件事，不要把我当成故事讲给别人听。就在这座为何好端端的一个女孩子，一旦爱上一个人之后，她突然就会变得非常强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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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强。火火，你变了，变得这么虚荣。你敢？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没看到。嘤嘤嘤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火火让男人走进这事儿，你千万别生气，他也不是故意的。我相信火火，你是这种人，不代表所有人都和你一样。脚拿开，别挡我路。先去把火火的鞋给我擦干净。狗哥，情人节你打算怎么过啊？无聊，情人节有什么好过的？狗哥，狗哥，我看到了一套好看的情侣装，特别可爱，我们一起穿好不好？幼稚，不穿。你穿还是不穿？我今天就是被你打死也不穿情侣装。哼，狗哥真男人。那、啊、这是你的。狗哥，这是睡衣，赶紧换上。狗哥，你不是在电影院等我吗？就知道你会迟到，电影开场还有十分钟，上车。想什么呢？戴上头盔。前女友，我现在生病了，你给我过来陪陪我。来的时候记得买点新鲜水果，我给你30分钟。如果你没到的话，我可记得你家地址，小心我晚上把你家窗户。弟弟，年纪轻轻的就学会威胁人了是吧？想吃新鲜水果，地址告诉我，我给你送去。还有，我给你30秒的时间，永远从火火身边消失，否则。你干嘛？我在用变声器自己跟自己聊天解闷呢。这么紧张？哦，你不会喜欢我吧？别自恋了。我这太阳挺大的。工作好烦呐、啊！明天才不交方案，老板就要开除我。有这抱怨时间，不如抓紧去写方案。我就是不想写啊，我现在需要安慰，才不需要你教我怎么做。重度拖延症还不听别人建议，能得到老板的认可就怪了。哼，不安慰我就算了，还在这说些没用的，用不到你教育我。我就是不能累，我就是拖延症，怎么了？昨天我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那种智商高情商低的直男能劝我努力就不错了。啊，好后悔，他应该再也不会理我了吧。还是打电话到哥。这么多好吃的我也要吃。不给。哼，葵花点穴手。哼，多大了幼不幼稚。我不管，哈哈哈，都是我的。来来来，喂，快给我解开！喂。狗哥，我真的累了，不想上班了，每天都面对永远完不成的工作，心好累。那你想干嘛？我想去旅游啊，我一直都想去看极光，反正我想离开这里。好吧。狗哥，你这是要带我远走高飞吗？快看，看完了回去上班。追男生啊，还有几个细节。狗哥，你怎么来我们公司了？我来看看你追男生的几个细节。避嫌。狗哥，我不想让同事知道你是我男朋友，不然我还怎么跟同事相处啊？火火，总裁叫你去办公室干什么呀？你们认识吗？不认识。火火，追男生的几个细节到底是什么呀？你倒是说啊。我教你啊，你对总裁说这三句话。一，你要说他的鞋是假的。二，你说隔壁公司王总比你帅。三，你说他打游戏很菜。说这些霸道总裁真的会爱上我吗？会的。火火，我说你发什么神经，敢惹我们新来的总裁，我告诉你以后你完蛋了。去给我下楼买杯热咖啡，不放咖啡不放糖，多加冰。想喝咖啡吗？我这里有，喝吧。总裁，我怎么敢喝您的咖啡？除了我没人能使唤他，知道了吗？我有天真，真是我很难忍。狗哥，别生气了嘛，我错了，你别走那么快啊。等等，
呢？我给你跳个舞。稻草原最美的花，红红的萨日朗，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儿啊，我忍。书上说，男人生气的时候，女人只要在身后抓住他的衣角，男生就会毫无抵抗力，他就会转过身拥抱你。来了来了，拥抱来了。狗哥，你居然动手打我，哼，你错了吗？我错了，哪儿都错了。狗哥，你知道你跟星星有什么区别吗？不知道。星星在天上，你在我心里。那你知道你跟树有什么区别吗？树不会动。错，树栽在土里，你栽在我手里。你能不能闭嘴啊？怎么啦？因为我满脑子都是你的声音。往后越上风雪时，你敢欺负我？狗哥，你知道我喜欢吃什么吗？喜欢吃什么？臭豆腐、螺蛳粉、方便面、辣条、韭菜花、烤猪蹄、大腰子，人家喜欢吃草莓布丁。好饿，好想吃炸鸡。火火，打开窗户，有惊喜。你怎么大晚上来了，还爬窗户进来？我猜你这只小馋猫一定是饿了，这不，给你带了些炸鸡。不吃，这么晚了，快回去。这是特意为你学做的炸鸡，满满的都是爱，你就尝尝嘛。火火，我猜你一定饿了吧？我为你学做了炸鸡，要不要吃点？我男朋友来了，快躲起来！我可光明磊落，为什么要躲起来？不许出来！这么晚了，不吃了。火火，你哪里不舒服吗？没什么，你快回去吧。这是什么？我等。车上了，路上有些堵车，我马上到。狗哥，你不是在电影院等我吗？就知道你会迟到，电影开场还有十分钟，上车。喵喵，你说咱俩能不能走到最后呢？嘤嘤嘤嘤，来，我帮你们看看星座搭不搭吧。我生日是4月20号，白羊座。哎，你几月份生日来着？嘤嘤嘤，分手。Hello, how are you? 哎呀，你把我的衣服弄脏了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给你洗干净好不好？最终还是我一个人扛下所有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陪你一件不就好了吗？你根本不懂我。你不说我怎么懂啊？你不爱我，分手。分手就分手。哎，他们的感情原来这么脆弱。狗哥，你从来没和女朋友吵过架吧？我们的感情好得很，绝对不会吵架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打是情，骂是爱，情侣吵架也会增进感情。真的假的？宝贝，不要生气了，我带你去游乐场好不好？嗯，那陪人家玩旋转木马。喂，嘿嘿，看，这才叫爱情。狗哥，狗哥，我给你买了杯咖啡。对不起。打是情，骂是爱，情侣吵架也会增进感情。喂。你在干什么？打是情，骂是爱，我们的感情在升温吧。啊，狗哥，这个包包好好看呐！啊，好看，好看。你看都没看就说好看，真敷衍。我真的看了。到账50000元。狗哥，你不要仗着有几个臭钱就随便转账。我钱多的花不完，找你帮忙花点，不过分吧？我新男友阿彪简直富得溜石油，放开我，给我好好收拾他！欺负完我的女人就想跑，敢得罪我，老板，你快过来！老板，欺负火火就是你的不对，所以你还是给我消失吧。火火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火火，没受伤吧？阿彪怎么欺负你了？哎，放开！放开他！听到没有？他说放开。哥，你要干嘛？去医院。我又没受伤，我才不要去医院呢。你被脏东西抓了，给你做一套双手全方位立体式消毒。除你之外都知道这个秘密。哇塞，
好帅啊，虽然只跟狗哥差了那么一丢丢，但是长得好像大明星三木呀。喂宝贝，今晚你老公回来我就不陪你吃晚饭了。狗男友傅徐福渣男，看我怎么教训你。我过几天再回去。亲爱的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儿子，你是不是谈女朋友了？妈，我等会儿和你说。我在公司呢，马上到马上到。有意思、啊、太尴尬了，幸好以后不会再见到。嘿火火，我来帮你看看你的桃花运吧。随便，书上说陪着你一起到老的那个人将在三分钟后出现。无聊，我要去把合同送给总裁了。哼，一定是狗哥了。狗哥，广告代言人三木的对接资料准备好了。科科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收购狗哥的公司。难道那个人是科科？不会不会，还有五秒才到三分钟呢。早上好啊，亲爱的。亲爱的，你是哪个村的猪？那么膨胀！不要对我大呼小叫，我小时候被狗吓过。你能闭嘴吗？我有洁癖。看错了，刚刚那不是桃花运，是生命线。狗哥，今天天气很好啊。嗯。这个咖啡很好喝呀。嗯。哎，好尴尬啊！他不想和我聊天吧？还是不喜欢我呢？说过多少遍了，进来要敲门，出去。狗哥，你来干嘛呀？你怎么来了？来看看你呗。你谁呀、啊？敢不敲门就进我们老板办公室？你给我出去！敲不敲门和你有什么关系？给我出去！啊？难道是传说中的大嫂？大嫂来啦！大嫂来啦！